今天教大家蝦滑釀辣椒。今天教大家蝦滑釀辣椒。青椒去頭去尾，青椒去頭去尾，一分為二，二分為二。去咗中間啲核，去咗中間啲核，切啲青蝦滑咗中間，切啲青蝦滑在中間。呢個青蝦滑特別多蝦，呢個青蝦滑特別多蝦。熱鑊落油，二鍋攞油，蝦滑落鑊煎，沙滑落鑊蒸，加少少鹽，加一點鹽，加少少水，加一點水，冚蓋焗佢5分鐘，冚蓋焗佢5分鐘，5分鐘後翻面，5分鐘後翻面，隻隻都好飽滿，隻隻都很飽滿。打一個豉油生粉膶，打一個豉油生粉膶，簡單易做又健康，簡單易做又健康。色香味俱全，鮮香味俱全。你學會未啊？你學會未啊？好吃好吃，給力good。